你来自于哪里？写这首七月的湖，七月是你的生日，而且北半球的七月是夏天嘛，夏天的森林是绿色的，整个的那个画面在我脑海里是很美的。散落成尘埃的颗粒，编织成了幻境。就是在森林里面，光透过那个雾蒙蒙的云进来，散落成尘埃的颗粒。因为陈粒有一首歌叫《光》，尘埃的颗粒也是有陈粒的那个名字的隐喻的那个谐音在，而且那个画面让我感觉迷雾的森林在那里面的光会让我感觉是很像他的样子。可否去占有回忆？